美国检察官表示，一艘于2019年在加州海岸附近起火并沉没的潜水船的船长12月1日被指控犯有过失杀人罪。这是加州最致命的海上灾难之一，导致34人丧生。根据洛杉矶美国检察官办公室的一份声明，对来自圣巴巴拉的67岁的杰里尼尔·博伊兰提起的34项船员过失杀人指控，如果罪名成立，每一项都将面临最高10年监禁的法定刑罚。检方在声明中称，起诉书指控博伊兰不当行为、玩忽职守和不注意自己的职责，导致载有33名乘客和1名船员的船上失火。大陪审团列举了3项具体的联邦安全违规行为：未能在船上安排夜班或巡回巡逻，未能进行充分的船员培训，或者未能进行充分的消防演习。2019年9月2日凌晨，这艘75英尺的船在圣塔芭芭拉海岸附近的普拉特港抛锚，当时受害者正在甲板之下睡觉。当时这艘船正在进行一次潜水运动探险，包括博伊兰在内的5名幸存船员当时在驾驶室后面的甲板的泊位上。当燃烧的船沉入海底之时，他们从甲板上跳水逃生。他们告诉调查人员，乘客舱的火焰太强烈，无法救出被困在下面的人。验尸官确定受害者死于吸入浓烟，博伊兰和他的律师都没有立即对此发表评论。联邦检察官的声明表示，起诉书提交之后，联邦检察官通知了他的律师，预计他将在未来几周内向当局自首。